师傅，你是主要做什么的？木工啊。主要做木工啊。这个木工好不好做？我感觉你们好像木工是啥都会，累的是吧？那你现在在这边是包的活还是你自己的工钱？给他干的天天天一天多少钱？ 550，你如果你在内地的话，你工资是多少？内地要便宜300-400啊。300-400，在这边550。你感觉在这边活多不多？哎，还好吧，就是钱不好拿。钱不好拿。怎么钱不好拿？这边私人的应该是给钱也比较痛快啊。老板那个钱，老板钱拿不到，大家都在垫资，都在垫，是吧？现在很多人都在垫资干。在这边就是像你们这样的技术工，工资最高的就是木工了，还是水电工？差不多吧，都差说天了。只要是师傅都基本差不多吧。都是550一天。嗯，活多不多550，有的给450的也有。 ？450的是技术不好一点吗？还是应该可以这么理解吧。小工，对，小工300多，不是每个人都能拿到500多。你是最好的，所以你拿到550。我也不是最好。你现在是不是活都排满了？还蛮哪里有嘛就哪里去干。你刚刚咋说是晚上还要去烤烧烤？你老板有个烧烤店，然后烧烤店里面人不够，然后还要你白天做木工，晚上烤烧烤。这两天没干了。但是晚上烧烤馆多。哦，他让你们随便吃嘛。对，吃多了你就不想吃。吃多了就不想吃。好多人都还在说，想来这里做这个技术工。你感觉这里最差什么样技术工？就是短缺什么样技术工？他现在活儿也不多了。现在活也不多了。现在木工就我们2、3个人了。我说的是整个大峡谷嘛。啊，整个大峡谷，你觉得最缺什么样子的技术工现在大？峡谷也不缺啥了吧？我感觉。你看现在装修的基本上都差不多了，房子盖都差不多了，手工是的。基本已经达到了一个饱和的状态了。对，各行各业啊。那水电站那些地方的话，他会不会要这个像你这样外面的，就是不是他们内部的那种工人？应该要招我，要招好像听他们都说了应该是像全国都招那种吧，大钢管架子的那些东西啊，什么东西的那些比较多一点。估计对，一线人员。像我们那些电工啊，那些可能活儿要多一些。电工基本上应该没有，机器挖洞子那些啥东西，也得要需要人工去翻啊那些东西，但是工资还是高，应该。工资还是高。那种好危险嘛，那种操作。危险工种啊，生活不容易啊，这。不容易啊！去年在家里面还不是做生意，我们这还不是做了10-20年。哦，去年投个资亏几十万，然后现在又来搞这个。亏几十万。啊！我天哪，那太不容易了。这几年做生意也不好搞。我以前没做生意之前我就干这个。我在新疆，我们开饭店这里边搞了6-7年，这里边也亏了几十万，转让费50万。后来走的时候，把所有店的东西转也转不出去了，那时候就卖了5000块钱就走人了，卖废品。那真是伤心啊，这个。啊，然后我到安徽去搞的食堂，在那边还挣了点钱，回来买套房，然后开个火锅店，去年开个火锅店就亏了几十万，我今年才出来的嘛，没有做生意之前就搞装修嘛，现在又来重操旧业。重操旧业。现在大环境不好，好多人都这个样子。前2年干生意的嘛，亏的人多得很嘛。你是在新疆哪亏的？奎屯。奎屯。谢谢你陪我拍这个视频，让我看到了这个技术工的这个挺无奈的这个。无奈哟，这2年啥都不好干。